实链轮是一个通病，大家都在换链轮，没人给你说这个链轮到底是咋坏的。今天我们就拿这个276的链轮为例，我们把这个链轮进行拆解，看一下它内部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异响。这个链轮都已经分解完毕了，可以看一下这个位置，能够明显的看到它的边缘已经被这个销子给扩大了，出现了磨损，这是一个点。还有一个点在这里，这是一个弹簧，它主要使链轮在调整的时候它有一个角度，打开之后看到这个弹簧这个孔也已经出现了偏磨，它的孔已经扩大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车在冷车启动的时候，或者是在压力没有建立起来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在内部出现松旷，从而产生异响。原厂的链轮呢，它的寿命基本在10万公里左右，根据个人的保养情况以及车辆的使用情况。但是呢，品牌或者是高仿的链轮，它的寿命长的话可能2、3个月，短的有可能用1个星期左右就会出现问题。主要的原因呢，它是由于这个东西呢本身它制造成本会比较高，副厂的或者是品牌的链轮，它注重的是性价比。价格比较便宜，它成本压缩的比较便宜，所以说达不到原厂这种使用寿命以及它的效果。那么如何让这个链轮使用的时间更久一点呢？首先上车之后，先把启停功能关掉，频繁的启停会导致链轮出现这种磨损。下来呢，就是我们在保养的时候一定要选择原厂高品质的机油，不能使用一些品质不好的或者假机油，这样对链轮的磨损它也是非常巨大的。最后呢，就是我们在保养的时候一定要根据我们的保养周期，1年1万公里做一次保养。如果你机油使用的时间过长的话，润滑不到位，它也会导致链轮过早的损坏。